该倒垃圾。弟弟的生日礼物。哦，垃圾车呢？弟弟最近很喜欢垃圾车，对不对？叫姐姐帮你开。哇！拿出来。哇！这个垃圾车好大，好是弟弟的，一起好不好？不能。不能。台湾的。门可以打开。这个也可以打开。对，那个是台湾倒垃圾。对啊，台湾垃圾。你看里面有一个司机先生。还有啊。这边的门也可以打开。打开。还有。打开。哦，这个可以打开，对不对？好，音乐。大，对啊，这个也可以转。好，这里这个还可以，前面哦，这里没有把螺丝倒出来，没了。对，你看这个下面，下面，下面的轮胎修好了。慢慢的走。来到垃圾喽。好帅，好帅的台湾倒垃圾，而且很大台，很大台啦，耶、yeah ！哦，垃圾车要出发喽，第二个这里。你也知道了，再一次第一页。倒垃圾了，好多垃圾，对不对？这个也是垃圾，就这里呀、啊，这里不是可以丢？进去的，吗？啊，连那个也是丢进去哦，那是人呢？我搞住了。打住了。
卡住了。没有。它太大了，是不是？对。直接打开呀、啊，直接打开。对，就去去。哦，好了，垃圾是不是满出来了？垃圾车满出来了吧？没了。你看那么多了。没了。没有那么多了。没有吗？把垃圾先倒出来吧。好。你知道怎么倒出来吗？那边，对，那里要按下去。哇，垃圾出来了！哇，现在你的垃圾好多，你把整个车，这样对吗？垃圾车要出发了。垃圾车要下班了、啊、下班了。弄到墙壁了。我